大家好，今天是2024年的5月13号，星期一啊。现在这个海外啊，反贼界现在盛传啊，说中国房地产开发商斥巨资啊打升桩啊，为了让这建筑物呢稳固牢靠啊。这什么叫打升桩呢？这个打升桩啊，最早可以追溯到呢叫鲁班经。鲁班知道吗？那木匠鲁班经啊，鲁班呢就是有那个，你看有那个。耶稣不有圣经吗？这鲁班经，鲁班经里呢不仅介绍呢各种木工和建筑的技术，还有一些呢邪术和咒语呢在里边，就记载了当年的那时候的啊。那么打升桩呢，就是工程时采用的一种呢活人技，日本呢称为叫人柱，缅甸呢称为叫苗塞，印尼呢称为叫 Tamba Proyak 啊。在建筑动工之前，把人通常呢是儿童活埋在呢这工地里边，目的呢是祈祷呢工程顺利。比如造一个桥的话呢，桥的这一头有一个这个童男，那头的柱子里面封一个童女啊，这桥就可以不倒了啊，这是就这么个意思啊。那这个东西有吗？有，基本上在鲁班那个年代吧，春秋战国的时候，那么后来呢就很少就再有这种东西了，也就主要也是就没人信了这东西，你知道吗？这个里边呢跟一个什么，我倒想来一个什么，就你知道干将莫邪吗？干将莫邪练剑，两把剑，一把剑叫干将，一把剑叫莫邪。一把剑，一把弓箭，一把弩箭，他们铸这个给这个吴王啊，铸这个箭啊，铸箭的时候呢，就是呢这个拿那个铁矿石啊烧，一直烧不化，烧不化，最后呢他这个老婆呢，好像干将是个男的，莫邪是个女的，然后最后呢莫邪也没办法了，就一下就跳到，他说啊这个当年师傅的时候也是造不出箭来，然后最后师傅和师母两个人跳到这火炉里，这个箭就铸成了。所以呢，他是没办法，然后呢，最后呢，这个莫邪呢就一头就扎到这个炉子里边去了，然后呢，轰的一下，这火就起来了，然后呢，就把这铁矿石就烧化了，然后就铸成了两支呢剑，一把呢叫干将，一把呢叫莫邪啊。听过这个故事啊？那这个故事呢，其实是有一定道理的。还有一个故事，什么叫双钩？还有一个人呢，给这个吴王呢建了造了两只这个双钩，这双钩呢也是呢这个这个就是神话故事，不是神话，据说也是这个史实啊。造了两个双钩，造了两个双钩了之后呢，他们就造了这干将莫邪剑呢，能削其他剑的削铁如泥，能把其他剑都给削断，知道吗？然后呢，如果这个双钩呢也是别人的钩呢，都能给它就勾断啊，别人的武器过来就咵咵就给它勾断了啊。而且呢说到这个做了这个双钩，然后呢找这个吴王呢要这个巨额的赏金。吴王就说，那凭什么要这么高的赏金？他说呢，我把我的两个儿子搁到炉子里才做了这两只钩出来啊，所以呢要这个巨额的赏金。然后那这个就说，那有什么区别呢？那他就在地上搁了呢一片这个钩子，钩子看着都差不多，您那还有什么区别？没有区别。他说好，他说你看，他就叫了两个儿子的名字，你们过来到父亲这儿来，然后那两个钩子呢就朝他哗就朝他就移动过来了，你知道吗？哎，然后吴王一看，哇靠，这两个钩子是有灵性的，你知道吗？然后呢就给了他重金啊。那这个呢都是这个历史传说故事，那这是真的吗？我告诉你，八成是真的，有可能真的。你知道为什么吗？他是这样啊，吴王他们那个年代铸的其实主要的都是青铜剑和青铜的武器，那个年代什么是青铜器的一个晚期，后来就不再制青铜的，都开始制什么，制铁的，你知道了吧？然后呢，它这里边就有一个问题，铁在当时是一种新型的贵重的稀有金属啊。如果你拿铁铸的剑削青铜铸的剑的话，的确是削铁如泥，青铜没有铁的硬度高，所以铁一削，那个青铜那个剑呢就断了，就不行了。所以呢，都要铸这个铁剑。但是当时呢，人们呢演练金属的时候用的都是木炭，那是不懂，用木炭去烧，而不是用的焦炭。而木炭的话呢，木炭的这个温度不够高。那么炼铁呢？那时候不成熟，木炭的这个温度呢，达不到炼铁的这个需要，啊，就是铜的话，铜的熔点呢是1083度，它比较低，拿木炭烧呢就可以达到这个温度了，它就化了，化了之后就可以开始呢铸这个铸剑啊，或者铸一些青铜器什么就可以做了啊，用不着呢这个什么，用不着的温度很高，但铁不行，铁的熔点呢是1535度，比较高。啊，这时候怎么办？叫祭炉。怎么叫祭炉呢？就是这样，就是人体呢是一种呢高脂肪、高燃烧值的东西。如果它突然跳进去之后呢，就会生成了碳元素，可以有效的呢提高炉温，这温度哗就上来了，就是一瞬间这温度就上来了。然后就这一瞬间温度上来之后呢，就把它烧化了。然后你趁它化的时候呢，赶紧把它做成那个形状，它就出来了。你明白这意思吗？哎，所以这个温度就上来了啊。这个呢，的确呢是事实，这有呢科学依据。啊，如果你不祭炉的话呢，它难以融化，温度不够，
他不化，你烧了半天那个矿石，他不化不化，你怎么住？你没法住。但这个人一进去之后呢，他突然那一瞬间呢，这温度就哗就拉起来了，拉起来之后呢就够了，他就化了。一化了之后呢，你马上就可以开始住这东西了啊。所以呢，当时呢，铁呢被称作叫恶金，就是说它有这个邪恶在里边，知道吗？啊，所以呢，但是呢，后来发现呢，像这炉中呢，不管投入人体或者投入呢牛啊羊啊，效果都一样。牛羊也是这种嘛，就是说，高脂肪、高燃烧值的东西。但是呢，当时我就觉得人有灵性嘛，就当时呢不明白为什么出现这个情况。当时只是觉得呢，就是说这是上天赋予的，知道吗？我们要把这个，就是说我，而且都是自己的至亲、自己的儿子或者自己的老婆搁进去，然后呢铸了这个剑，然后这个剑才有灵性，才能够真的削铁如泥。那时候就是一种封建迷信。后来发现呢，扔个牛啊羊进去效果是一样的，并没有区别啊。然后呢，后来反正就实验嘛，这边烧了一儿子，那边烧了一只牛，最后两只剑呢互相砍的。他烧儿子这只剑还没砍过人家烧牛那只剑了，发现他儿子还没有牛劲儿大，他不是那意思，他根本就理解错了，那时候不懂。你知道吗？但是这基本上呢都是属于呢这个就是青铜器晚期的了。后来呢发现呢用焦炭的话就可以达到温度，你里边也不用牛和羊都不用割了，那温度就到了。到完之后做完那个铁剑呢，削你的铁剑一点问题都没有，大家都你没区别，你知道吗？最后发现呢这个和尚跟那没关系，就完全理解错误了啊。那这个基本上呢从战国后春秋战国后期青铜器结束了之后，那基本上呢就没有这事儿了。所以自唐以后基本上就没有什么打生桩啊或者炼铁里边往把人呢或者牛羊往里搁的这种东西都没有了，就是这个从科学上就理解过来了，你知道吗？所以呢就现在的所谓的怎么回事呢，它是这样。前两天有一个视频呢是这个什么呀，是这个叫成都，说是成都呢这个春熙路啊，春熙路有一个叫成都凯滨酒店，说呢再翻一个水泥柱子，那水泥柱子有个人，然后他们再把人呢从那水泥柱给弄出来啊，这怎么回事呢？据说呢是杀人之后呢弃尸封在那水泥柱子里了，然后呢他们就说就恶心这成都凯滨这个酒店，说这酒店里用这个活人呢这个打生桩，说呢不能住啊。后来发现呢就是应该呢就是仇恨这凯滨酒店，不知道得罪谁了。他是把几个视频呢就合在一起的，他其中一个视频呢是成都春熙路某服装店店主与商场呢发生经营纠纷时报警求助的这么一个视频，在前半段。说这个啊，打成装被人发现了。后面呢是楼顶的一个水泥墩里的发现尸体的一个视频，但是水泥墩发现尸体视频呢，现场来的救援人员的着装上面写着是安徽，知道吗？这两个，一个是发生在成都的，一个发生在安徽，他们两个合在一起呢，说是成都的这个凯滨酒店，纯粹就是恶心人家凯滨酒店，让你们不敢住啊，你们担心你们闹鬼不敢住，就这么个意思。其实呢，他根本就不挨着。然后呢，这本来呢是国内呢，就是说呢，我不知道这凯滨酒店呢，他们竞争者呢，还是仇家呢，拿下去恶心他的。然后呢，海外的这个反贼呢，一看这不错，拿来了之后呢，把这个视频再包装一次，就说了说所有的中国的这些建筑工地里边都这样，说中国的房地产商都是斥巨资打生桩去骗呢，或者买一些呢童男童女来了，然后把他们活着浇筑在这水泥里，然后呢，为了让自己建的这个楼呢，这个工地呢稳固啊，这个结实不容易倒啊。然后呢，还有一个视频说有一个什么大学生去了工地里边干工作，然后呢就不知道骗他怎么着，跑那个弄也不什么东西到里边就弄得出不来，后来给他弄出来了，说这是被发现的，不发现就把他这个给打成装就搁里边了，反正大体上是这么一个意思，好不好？然后呢就是呢告诉你赶快呢站起来，快站起来呢，就拿起武器反抗这个中共啊，推翻中共住，不然的话呢你们这楼都没法住的，所有楼都闹鬼，所有楼里边都是你住的每一个楼里边，中国的建筑物里边都有一个童男童女的尸体埋在里边，你知道吗？就全国都在闹鬼，就反正反贼嘛，就这么个意思啊。那这个可能性大不大呢？我说句实在的，我看了一下，我觉得可能性并不是很大。啊，但是我也没有说每个楼我都拆开看看，对不对？我也没拆开看看。我呢，觉得我只是觉得什么，它是这样子啊，就是开发商啊，我个人觉得，知道吗？给你弄个那斥资，因为这打生桩这种事呢，他断子绝孙，你知道吗？生孩子没屁眼，太缺德，一般人不愿意干。你如果要干这个事儿，你去买来的话，你雇人买来给你做，那要斥巨资，那花好多钱的，可能才有人。你这真要重赏之下必有勇夫才可以，对不对？所以我觉得呢，房地产开发商呢，有可能拿纸给你妈糊一个。啊，不太可能给你搁一活的进去，为什么呢？因为成本低，啊，成本低，更便宜点，拿纸糊更便宜点。那如果能够不拿纸糊一个呢？因为成本更低，那就呢更那什么，知道吗？所以呢，就是说，至于你说那他不怕楼倒了吗？我操，
他那楼里边对不对？哎，就关键部位拿的是钢筋浇入水泥，其他的不关键部分都是拿竹签子搁进去灌的水泥。你跟我说他怕他塌了，怕他塌了，你他妈搁钢筋呢，对不对？你那豆腐渣工程，你里边搁着都是他妈铜，都是竹签子。你跟我说你怕它塌了，我他妈抽死你，对不对？你连钢筋都舍不得用，还往里边给你搁活人，你这哪个贵啊？是不是？那我还不如换钢筋得了呢，我换钢筋还不塌了，对不对？那倒好，他说什么呢？他说这个房产开发商啊，他就是为了这省钱，拿那竹签子给你灌水泥，灌之后他怕楼塌了，弄两个活人搁里边，这都塌不了。我说能他妈相信这个的能当房产开发商吗？对不对？这说实在，你作为一个愚蠢的挣不着钱的反贼，你他妈能信吗？你都信不了，王健林能相信这个？王健林相信这个，他能挣他妈2000亿？你真有意思了，这是都太有意思了。所以呢，就是说这个反贼的智力水平上，他说我挣不了钱，你知道吗？因为我太聪明了，但是我太善良，你知道吗？我知道，就是盖楼，我得往里面搁钢筋、灌水泥才塌不了。我搁竹签子、灌水泥，在里面搁八个人，他也得塌了，对不对？我知道这个，我不愿意做。但王健林为什么反？因为王健林他愚昧，他是个傻逼，你知道吗？他脑子翻不过来，他觉得呢，我虽然拿竹签子灌了水泥，但是我里面只要搁八个活人进去，这楼塌不了，知道吗？因为王健林傻，他又邪恶又愚蠢又傻，所以他才发财了。我因为又聪明又善良，所以我发不了财。你他妈是个傻逼，你知道吗？你到最后没弄明白他怎么发的财，你怎么发不了财，你知道吗？所以呢，就这种东西呢，真的就是，你要他，我倒不是说他这个邪恶善良，不舍得拿活人给你打生桩，我只是觉得东西他妈成本太高，他舍不得花这钱而已，你知道吗？他是心疼他那钱，不是心疼你那个人，你懂吧？所以你稍微拿脑子转一转，你就明白了，没有人花这么多成本给你建楼。你知道吗？要花那成本，你那楼没那么结实，你放心好了，你知道吗？那肯定塌，到时候那都是拿竹签子灌的水泥，你知道吗？拿纸给你糊个人进去行了，那倒便宜，你知道吗？那拿纸糊都不想糊，他恨不得拿张纸给你撕一个小人，然后上面写一个活人，往你妈楼里边一贴，完事儿，拜拜你，对吧？就中国那个臭对付，你以为都什么干将莫邪，最后我老婆进去了，我儿子扔进去了，那是什么？那都已经狂热到了，就是说那种将气，你知道吗？到了最后就是。上帝呀、啊，我要献祭我的儿子，我要把那个建筑，那是什么？那种人，中国现在还有那样人吗？给你把楼建好，我也不知道你怎么想的，我不知道，真的，我都不知道反贼这是什么智力水平，就这种事儿也能想得出来，你知道吗？你觉得可能吗？你对不对？就是说你的楼值这个钱吗？你懂吗？就是能便宜就便宜，能对付就对付，能少一件事就少一件事的，还往里边给你打生桩，你真瞧得起房产开发商？他真把你当人看了，你知道吗？所以呢，就算了吧，就散散得了，就这事儿，我就觉得你稍微他妈智力正常一点都不至于拿这个出来胡扯。我有时真的觉得这帮反贼是不是中共拿来，中共花钱雇来的，就是为了要把整个反贼的那个平均智商拉低，让那个稍微智商正常一点的都当不了反贼，你知道吗？就这帮人，我觉得真的都是拿了中共的钱在这胡扯烂道，你知道吗？就真的，这都是一帮他妈间谍特务，我跟你说，真的，我不开玩笑，你仔细想想，真的，这不，你都说不清是高级黑还是低级红，你真的是能问清楚。好吧，这期讲到这里吧，谢谢大家。